净洗衣服这件事似乎再简单不过了。你只要把穿脏的衣服丢进洗衣机，不消一会儿，它就变得干干净净了，对吧？尽管我也不否定这种做法，但还有几个妙招能让你的洗衣日变得更加有趣哦。比方说，我在把衣服塞进洗衣机之前，总是会先放入湿纸巾，而且我这么做是有原因的。如果你有养宠物或喜欢深色衣服，肯定对这烦人的问题很熟悉。你把洗得干干净净的衣服从洗衣机中拿出来，然后看到了什么呢？没错，上面都是动物的毛啊！而这就是我会把衣服跟湿纸巾放在一起的原因了。取几张湿纸巾放入洗衣机，然后放进要洗的衣物。湿纸巾会在洗衣过程中于滚筒周围移动，同时收集毛发。不过，虽然这个方法很简单，还是得注意以下几个重点：千万不要重复使用同一张湿纸巾，不要选有香味的湿纸巾，否则的话衣服会有味道。湿纸巾的密度要够，以免在机器里被撕裂。用抗菌湿纸巾是最棒的。如果你找不到无香味的湿纸巾，就加些衣物柔软巾吧，它能中和气味。每次洗衣时，别使用超过3张湿纸巾。这个很酷的妙招能让洗衣效果更加令人满意。但我今天不只要告诉你这一招哦。把2颗洗碗锭放入洗衣机的滚筒中，然后机器内不放衣物，跑一次热水洗净程序，这样你就能清洁微生物、污垢甚至水垢了。可口可乐能帮你去除血渍，你可以把脏衣服放在可乐中浸泡1晚，以达到最好的效果。不过这个方法对白色衣物来说可能就不太适用了。每次洗羽绒外套时，可以放几颗网球到洗衣机里面，这些球能让羽绒保持蓬松，还能去除所有泡沫。另外，你也可以把2-3颗网球连同枕头、被子这些东西一起放入烘衣机中，它们能让寝具干得更快，并保持柔软蓬松。记得一定要使用干净的网球哦。你也可以使用旧袜子把网球包起来，这样衣服就不会沾上绿色的毛屑了。洗黑色衣物时，加2杯浓咖啡或浓茶，这些饮料能当作天然的染料，可以恢复衣物原本的颜色，以达到增色效果。丢几块冰块到烘衣机中，就能消除衣服上的皱褶了。用这招别放太多颗冰块，烘衣机中的衣物也别装得太满哦。使用铝箔做的球来消除干衣机中产生的静电，1颗铝箔球可以使用大约半年时间，之后才需要换成新的。如果把几个中性色的羊毛球放入烘衣机，床单和衣物就会变得柔软很多。洗白色衣物时，就算不小心混进一只鲜红色的袜子，承认吧，即使最贤惠的人也会发生这种事，你还是有机会能把衣服恢复原状的。将温水和小苏打水混合成溶剂，加入半杯洗衣精和半杯盐，然后将毁掉的衣物浸泡在里面，再放入烘衣机。如果一切顺利，你就能把它们恢复得洁白如新了。当你需要处理油脂造成的污渍时，玉米淀粉就能派上用场了。将它直接涂抹在弄脏的地方，然后静置几分钟，接着把一块干净的抹布放在油脂污渍上，并用高温熨烫，所有的油脂就都会被玉米淀粉吸收咯。你也可以用粉笔去除油脂的污渍，在弄脏的地方涂上一点粉笔，然后照正常的程序洗净即可。要消除油脂污渍的话，也可以使用洗碗巾，把它涂抹在污渍处，然后搓揉到起泡为止，之后再将衣物丢入洗衣机中。另外还有一种去除油脂污渍的方法，就是用人造甘味剂，没想到对吧？只要把它撒在刚弄脏的油脂污渍上，然后按压到所有披萨晚餐的证据都消失不见为止。等等，吃披萨吗？你怎么没邀请我啊？你曾想过不见的那些袜子都去了哪里了吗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我知道预防它们不见的好方法。把每一组的袜子都放在各自的洗衣袋中，这些袋子之后会放进洗衣机和烘衣机，却不会少掉任何一只袜子哦。衬衫领子很容易留下身体产生的油脂，但只要记得洗发精正好能清除衣领上头的那圈污渍，问题就很好解决了。
要预防新衣服褪色的话，可以在洗衣服前加半杯盐。洗毛巾时，把一些醋倒进衣物柔软巾的量杯中，它能有效代替去静电纸的功能。将少量的阿司匹林加入白色衣物一起清洗，能使衣物变得洁白，并去除黄色污渍以及这些问题带给你的头痛哦。半杯白醋能防止深色牛仔裤褪色。若要避免洗衣机内部滋生霉菌，可加入半杯天然碱性的矿物盐，也就是硼砂，与衣物一起清洗。当你要去除因草地、咖啡和麦克笔造成的顽固污渍时，硼砂也很有用。将弄脏的衣服放进由1杯温水和半杯硼砂调制而成的溶液中，把衣服浸泡1个小时后洗净。想知道这个方法最棒的好处吗？就算是最细微的布料，用这个方式也很安全哦。若要去除衣服上的宠物味道，可以将1杯洗衣精和半杯醋混合，然后以正常程序清洗。当牛仔裤在洗衣机中与其他衣物产生摩擦后，会渐渐褪色。若要让这个我们所不乐见的影响降到最低，可以把牛仔裤先翻到背面，再放入洗衣机。如果衣服从洗衣机洗好拿出来时还留有污渍，就别放入烘衣机中，否则高温会让污渍更深入，并更难清除。干洗手液和发胶都是强力的溶剂，能帮你去除衣服上的墨水污渍。用其中一种产品把脏污处浸透，静置约10分钟，然后照正常程序清洗。切1-2片柠檬，然后丢进1锅水中，将水煮沸后关火，然后把色泽变暗的白色衣服放进锅中，将衣物静置1小时，再以正常程序清洗。不过你应该要先确定特定的布料是否能够承受这么高的温度。如果你的牛仔裤沾染到草地污渍，可把2汤匙的双氧水与1汤匙的洗碗精混合使用，将它涂在脏污处，并静置片刻，然后以正常程序清洗牛仔裤。若要去除衣服腋下的讨厌黄色污渍，可将食盐和热水调制成溶液，并以海绵擦拭污渍处，然后以正常程序清洗。你也可以将等量的水加双氧水溶液倒在污渍处，静置半小时后再清洗。但是千万别把这招用在有颜色的衣服上哦。在清洗前，直接用白醋搓洗腋下的污渍处，也是能让衣服不再有污渍的好方法哦。今天的洗衣妙招就到此为止了。那么你呢？你还知道其他的洗衣妙招可以分享吗？在留言区中告诉我吧。如果你今天学到了一些新东西，请帮这个影片按赞，并与朋友分享，